周金雅设计师所带领的是经济部合格登记的设计团队，同时个人领有合格的设计师证照，拥有无限的创作灵感，用混搭丰富了空间里面的层次感，是空间的造型师哦。幸福空间节目播出以来啊，其实我们从一开始大家对装潢就是一知半解，到现在其实每个观众朋友都可以算是个行家了。我们一直跟大家倡导一个观念，就是如果你买的是预设屋，我们非常推荐给你，就是如果在客变之前，对，往前推2到3个月你就找设计师的话，那这个客变对你来讲帮助是很大的。所以今天的屋主很聪明哦，他们在客变之前就已经找到静雅了。对，今天这个案子啊，屋主在客变之前其实就来跟我们做了沟通。那其实我们当初看它这里面的格局呢，我们就发现说其实它公领域就是客餐厅的部分其实是过大的。嗯，那虽然说它已经有了4个房间，可是对于公领域来讲其实它划分的不够清楚，然后每一个空间也不够独立。所以我们就在客变时候呢就帮他想了怎么样可以让这个空间呢保有它的独立性跟完整性。那你怎么分？在入口玄关处啊，我们利用了端景柜，然后让玄关跟客厅有一些区隔。Okay. 那在玄关的地方呢，我们也做了一个雕花的一个屏风，让它玄关呢跟餐厅呢有另外一个区隔。这三个空间呢，让它保有自己的一个独立性，然后其实它又能够互相的有一些穿透的视觉感。OK， 对。那么在今天的空间里面，还是一样你擅长的混搭风格。可是回顾以往我去参观你的案场啊，我发现这一次算是这个所有案子里面混搭它算比较素雅的一个空间了，对不 对？我们这一次的设计其实是比较清爽然后比较淡雅的，那我们希望呈现出来是一个比较雅致的感觉，所以我们会用石材然后跟一些软件的部分来跳出它的一个颜色。对， OK， 所以混搭上面你的材质选的颜色比较淡雅，可是会用跳色的软件，对，可能抱枕啦，或者是我的石材啦，比较特殊的一个色调，然后让它整个空间呢感觉会比较丰富。OK， 当初其实我知道屋主来找静雅的时候，他在风格上面就是喜欢你的混搭，所以他没有太多风格上的想法跟需求，只是他有时候有一点一定要帮他达到，而且这一点的要求应该是电视机前面80%以上的屋主都会想要这样的一个要求，他的收纳一定要够多。对，其实现在是普遍大众所需求的啦，因为现在大家可能东西也多，然后如果没有规划一个比较完整一个收纳空间的话，其实会摆放了比较杂乱。所以在空间规划上呢，我们分成了公领域跟私领域。那公领域的部分呢，我们包含了在玄关啊，在餐厨区啊，包括它的书房，其实都有各自的独立收纳的部分。那尤其是在每个房间里面，我们也有替每个房间量身打造木做这些收纳的柜体。对，所以它可以每一个人有自己独立的一个收纳的功能空间在里面，所以个人的东西在个人的房间就已经解决掉大部分的收纳了。是 OK， 那么我们再聊到一个风格的部分哦。其实后来我有发现啊，在这么多的居家空间当中啊，其实每个人喜欢的风格，有的人是很清楚的喜欢什么样的感觉，但是大部分如果不是很清楚自己要什么的人，最后都会喜欢上混搭。对，你觉得为什么？当初我们会有混搭风的出现，是因为我们希望把很多美的东西放在一起，然后包括很多不同的材质去做一个搭配。那怎么样让这些不同的东西、不同的材质，然后搭在一起是协调的？所以演变出来这样一个混搭的风格。说实话，假如你是希望你的居家空间装潢起来有它那种价值感，可是又不想要太金碧辉煌，让人家觉得是有距离的空间，我觉得混搭是真的蛮适合大部分居家空间想要呈现的感觉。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这个空间当中，我们换一种比较素雅的混搭风格，我们来看一下静雅是怎么呈现的。
刚才要在开始的时候，静雅有说这个地方的公领域呢，其实它做了一些调整，让每个区块都很独立，所以很清楚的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玄关端景，真的让玄关跟客厅有清楚的区块界定出来。这个玄关呢，因为我们要稍微阻挡这个入口的穿堂的这个感觉，所以我们运用这样子一个半高柜的一个造型墙，然后两边我们搭配了金贝砂的一个石材。那这个石材看起来比较温润舒服，是因为说它不是像一般石材呈现亮面的质感，对，它是雾面的，所以看起来你会觉得很舒服。因为我看到金贝砂是做亮面，其实它做雾面的效果蛮有气质的，很有质感，而且感觉不一样了。OK， 好，那么我们刚刚看到的是玄关关于屏风的这个部分，不过事实上每次看到静雅的空间，我都要特别强调是你有跟石材厂的老板特别好吗？因为每次你选的石材都是我们在市面上非常少见，而且有的甚至是独一无二的，像玄关地坪这一块就真的少见了。 对，我们这次玄关用的石材也很特别，它的名字叫做佛朗明哥，那它感觉呢就是让你觉得非常的舒服，然后又纹理非常的丰富。那它的特色就是它是大地色彩，咖啡色系，那可以跟我们的金贝砂石头有一点呼应。那最主要呢是它这个石材里面还带一点绿色的色调，那跟我们旁边呢收边的绿是可以做呼应，而且让整个空间看起来更舒服，然后更轻松。 OK OK， 好，那么讲到玄关的部分有一个是我们不能忽略，就是屋主非常在意的收纳。对，我们来看一下玄关的收纳好不好？其实玄关的收纳我们是把它整个做一个造型墙面的一个规划设计，那其实在这些推开门片里面藏了很多的功能，除了它有收纳功能、放鞋子的功能之外，我们也把它室内这个电表箱的部分也隐藏在里面了。所以我们刚才在讨论它玄关进来右手边的这个墙面的柜体，对，事实上它的收纳量，我个人觉得如果我是屋主，我会挺满意的了。对，其实它的收纳量非常大，而且在这边呢，我们运用了还是一样混搭一些材质，我们有镜面啦、贝壳板啦、壁布啦，然后雕花板这些东西，做一个混搭的一个效果。所以它的量很大，它的柜体很充足，但是因为材质的变化性，会让你看起来觉得，其实它不是那么的制式，而且它看起来量体比较轻，是因为说我们在空间量体的规划上呢，让它有一些是透空的部分、悬空的部分，让它看起来呢就会比较轻巧。刚才我们看到玄关其实用了一个非常棒的屏风间端景，让玄关跟客厅很清楚的区隔出来。而现在我们要看到在玄关跟餐厅之间，静雅换了一个手法，但是空间一样区隔得很清楚。所以在这屏风的部分呢，我们运用了铁件，然后去做成它这样子雕刻透空的一个效果，让它实质上呢有一个屏风的一个效果，但是又可以达到整个空间的一个穿透性。OK， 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很清楚看到本来很开阔可能都界定不出空间的一个大公共区块，玄关出来了，客厅出来了，餐厅出来了。那本来它的餐厅跟厨房也是做一个开放式的，对不对？对，它本来也是一个开放式的设计。那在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运用了切割的一个方式，把它最右手边呢当成一个储藏柜的一个收纳，然后中间部分其实是遮挡了后面厨房冰箱的位置然后另外一个开口处呢就是我们从餐厅进入厨房的动线。所以这三等份很清楚，各有各的功能，有收纳，有放冰箱，然后有门片。对 OK， 好，如果你刚刚对于静雅所设计玄关这个整片柜体的美观跟收纳量你很喜欢的话，那我身后的这一面其实它的量也蛮充足，可是它的设计美感也还是有混搭的风格。对，那在这个柜体的部分呢，其实我们左右两边呢希望让它能够尽量收纳比较大型的物件，所以我们做了两个高柜，但是这两个高柜中间其实我们用了一个雕花的造型板去把它做一个设计上的一个变化。那在电视的上方其实我们还用了一个透光的一个层架，那它利用这个上下的灯光呢让展示的物件呢可以呈现出它的光影效果，所以它打光是上下一起同时打光了。 OK， 像今天我身后的这个餐厨柜，事实上跟玄关你会觉得它是一体的感觉，是静雅在这么多变的材质当中还是会找异曲同工之妙的材质放一起。我们希望说在
这些材质运用上呢，它是有一个连贯性的，所以像餐柜上我们运用了银箔的材质，贝壳板也一样的在我们玄关的地方有这样子一些材质做呈现。可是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今天公司领域其实分得很清楚，对，而且对这个房子来讲好处多多。对，那其实在这个公司领域的部分呢，我们利用了像厨房这样子一个隐藏的门片，在我们餐厅这个餐柜延伸的右手边，那我们让它的公领域呢区分出来，因为原本它这个门拉开里面其实是四个房间，对，那但是在这四个房间呢，它会有一个比较长的一个过道空间。OK， 那我们会觉得说，其实这过道空间是有些浪费的。所以我们在当初客编的时候，就把它的空间呢重新平面做了一些调整，让房间的动线呢重新安排之后，我们可以让出一个比较独立的一个书房空间出来。另外就是我们在做客编的时候啊，为了让它的空间更完整，所以我们在平面规划的时候呢，其实像它小孩房有一些可能剩余的空间、零散的空间，我们就把它拿来当做一个储藏柜的一个功能，让它这个整个书房的功能空间是可以更完整的。房子啊，认真的说起来，当你看到它电视主墙，你会发现其实它的宽幅很大，而且这电视主墙真的挺大气的。对，没错，这个电视主墙呢，其实它的宽幅是够的。所以我们在两侧呢，我们结合了设备柜跟它的展示柜在一起。像我们前面的这个它的设备柜兼展示柜，其实它又有入口端景的一个效果。你是说公司领域这道门推开来，我就会看到它？对，没错。所以呢，它就有多层的功能在里面。那包括我们的材质，其实我们还是延伸了我们刚刚玄关啊餐厅的一个雕花板的一个材质。那其实在这里面我们就放了设备，大家可以遥控到，然后又不会那么明显的看到这个设备的部分。那在这个石材台面，其实是延伸了我们这电视墙这块白金琉璃。这电视墙呢，它看起来会特别的大方跟大气呢。那重点是在我们的这个基座上面，我们用了一个深色石材做整个一个底座的延伸，然后让它的展示柜呢站在这个上面，那所以它整体就有一个延伸的效果。那它的整个色调呢，我们运用了刚刚玄关的一些皮革的材质，让它整个空间呢更有延续性。在沙发背墙的部分，设计师只在两侧用深色的鳄鱼皮革以及贝壳板勾边，而中央大片面积的墙面则是利用柔和的欧紫色壁纸做出清爽淡雅的效果。但是到了夜晚呢，利用贝壳板深度所隐藏的间接灯光，却能够立即的转换客厅的氛围，是不是格外的宁静舒压呢？来的时候，其实我还没录影之前就已经先问过静雅，说静雅，今天天花板是不是换了一种材质？对，因为它看起来有一种立体的效果。对，没错，这一次的天花板呢，其实在玄关啊，然后餐厅跟客厅，其实我们用了一个比较特殊的立体材质。那这个做法是我们必须把天花板其实底漆都做好之后，再请师傅呢用手工慢慢的去制作出来的。所以它那些立体的图腾是还有那种刷痕吗？ 手做的那种感觉。对，好，其实是靠师傅的技术跟他平常累积的经验呢，才能做出这样的一个效果。那 OK， 好，大部分我们看到这张天花板，可能它的一些角花就把天花板给点出来，可是今天我发现它还多了一些线条跟勾缝，刻意的吗？对，其实这些线条跟勾缝呢，是我们特意设计出来的。因为其实在这个环境里面呢，我们有帮他设计了就是情境控制的部分。那情境控制的部分呢，包含了窗帘，然后整个灯光的一个控制，然后还有它的投影布幕跟投影机的缩放。那因为我们希望把投影机呢藏在天花板里面，然后让它是一个隐藏的效果，所以我们利用了很多勾缝去做它投影机升降的位置，然后跟冷气维修孔的部分。所以它有一些是刻意设计出来的装饰，那有一些是真的隐藏了一些功能在里面了。
其实我们针对每个房间的规划设计啊，是依据他们屋主个人的一个需求去量身打造的。那因为他希望的室内的空间收纳量要够多，所以在每个房间里面呢，除了依照他们的需求之外呢，我们还会参考就是每个房间的一个格局规划。例如说，像我们可能有的房间它是比较狭长的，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的衣柜呢做成 L 型，然后在靠进门口那个部分呢，运用茶色的镜面，让它空间有放大的效果。所以你在进门的时候就不会觉得空间感太过压迫。那像走到主卧室的部分呢，主卧室呢我们就帮它规划了有更衣室的部分。那在更衣室的部分，因为它是属于一个比较密闭的空间，所以我们运用了浴室的这个门片，然后跟进去更衣室的这个门片，把它做成夹纱玻璃的感觉，希望能够引一点就是主卧室阳台的光线，然后包括浴室的光线进来，让它的更衣室呢可以感觉比较明亮一点。而且在我们化妆台规划上面呢，除了它的这个照明的这个灯光之外呢，我们在上方的收纳柜呢，其实我们是故意做了一个斜面的处理，让它人坐在里面的时候，其实也不会感觉到空间感太过压迫。除了擅长以异材质混搭营造出不同的风格效果，周设计师细心体贴也是赢得屋主青睐的原因。例如主卧床头的崩扣设计，特别跳过下方背部的高度，让屋主靠卧的时候可以更加的舒适，同时也让视觉的效果增添变化，这是一个非常贴心的设计想法哦。